中國大陸從去年的部分，特別是今年初的時候，對巴拿馬農產品的進口是0一根香蕉、一根什麼挖溝全都不進來。其實還有一個就是中國大陸，因為過去巴拿馬船經過巴拿馬運河，進過付最多錢的就是中國啊，就中國的船是最多的。所以現在已經中國船幾乎都沒有走巴拿馬運河了，全部都到底下的秘魯的前海港。所以呢，這個部分也是對巴拿馬來說，在運營這個巴拿馬運河當中，是一個斬殺式的部分的沒有錢。好，北京出手了。這一次呢，針對巴拿馬，我們來看到，它每扣押1艘船呢，就會趕走船東決定不使用巴拿馬的國籍。所以現在算起來，每扣押1艘船就會嚇跑1.5艘船。現在呢，一共算起來是有642艘商船都棄籍逃亡了。此刻，我們來看到最新消息，巴拿馬立刻急赴北京求續約。再來，我們也看到了林健也喊話了，嗆巴拿馬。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注。巴拿馬這次真的撐不住了，我們要來看到最新統計哦。截至6月份，中國對巴拿馬籍的船舶進行的這個海上的港口國監督的檢查，已經達到了超過470艘了。光是今年上半年，我們就可以看到許多的船東決定不再使用巴拿馬船籍了，超过642艘大逃亡，退出巴拿馬的船籍。原因很簡單，船商他們船被扣押在這邊之後，壓力很大，除了會影響船程之外，還要付出許多巨大的成本，不管是船租或者是貨櫃的滯港費、違約金或者是船員的成本，累積起來初估光是一天就要燒掉1.8萬美元，換算新台幣大約是60萬元。那麼中國大陸不只是針對巴拿馬的船籍祭出這個報復性的制裁，還有呢打的是法律戰跟貿易戰。我們先來看到法律戰，最新啟動的國際仲裁向巴拿馬求償至少20億美元，這是長江和記做的。再來看到貿易戰了，中遠海運決定呢要全面暫停部分在巴拿馬這邊的業務，並且呢針對巴拿馬新的投資全部做凍結，預估損失超過數十億美元。再來另外一個貿易戰就是針對巴拿馬的農業了，加強對巴拿馬的香蕉、咖啡的進口做嚴格的檢查，導致現在巴拿馬70%的香蕉都沒有地方可以做銷售。當然了，巴拿馬的農民壓力非常的大哦，現在日子過得苦哈哈。我們先來看到，首先看到中國大陸加強對巴拿馬籍的船舶做檢查，扣押1艘，嚇跑1.5艘船。這個要付出多大的一個經濟代價？為何全球的船東寧可放棄巴拿馬籍，也要做這樣子的決定？上次哥怎麼看？好，首先我有更新的數字哈。那麼我們是6月14號錄影，在6月13號昨天，中國大陸跟巴拿馬那邊都有公布最新的數字。這個數字是什麼呢？首先呢，現在被扣在中國各港口，包括有香港、澳門的，大概是492艘掛巴拿馬船的船籍被扣啊。而且其實現在事實上是全世界掛巴拿馬旗子的船大概是8800艘，而現在呢已經改掛的不是我們現在看到說竟然沒有2500艘已經直接改掛了。所以這個嚴重性就可以知道，因為過去巴拿馬呢光靠掛這個旗子，每年可以收大概6.5億美金。這個真的是不小數目你就只是讓他們掛跑來跑去，也不干你的事，也不用管他們。所以呢，這次不只是巴拿馬自己嚴重，已經1/3的錢已經收不到了。其次是這些剛剛講被扣的船的這些船東、船商的投資者，他們要繳太多錢了。這就是為什麼這一次當中呢，巴拿馬總統特別請求中國，他就硬要派他们的海事局的這個局長路易斯跟他們一大坨人。一團人在7月17號，7月16號到18號這3天，非要飛來北京，好好直接來談。而且現在江湖上傳說，他們這次要來談什麼呢？因為中國大陸不是都跟你談嗎？可是為什麼這次要來，他們硬要來談？這裡頭江湖傳說，他們這次可能就要談說，我就賠你了。就現在不是先前這個有關於長江和記的部分20億嗎？卡在這個國際仲裁，所以現在聽說巴拿馬已經找的地中海那邊的許多的能夠運營的船商，就是說我就準備還錢比你多，要賠26億，比你更多。所以這次北京是不是會談成？當然各方面認為不可能。
中國不是為了只是這個賠償而已，但是知道巴拿馬是帶着你說誠意嗎？也不知道，就是要來。我們要知道，其實現在被巴拿馬的影響已經是非常非常深遠。包括最近一陣子，大概就這個裡面還有個背景，大家了解，也就是說，美國還有聯合其他14國，它不是只中南美洲啊，其他一些國家，然後呢，針對於中國對於巴拿馬的這個扣船的這個動作表達抗議，就美國帶頭提了一個委婉的抗議。那麼這個也是在這次的這個背景之下，再加上這同一個時間來去北京的時間呢，巴拿馬的民間也就議會也有一些議員專程要飛來台灣來談，就哎呦，巴拿馬你不怕出紅線嗎？但我們知道，其實巴拿馬跟台灣的部分的建交，中華民國建交很長時間，到前幾年才斷交。台灣雖然沒有辦法買它的很多農產品，和台灣買它的白蝦，非常非常多，是全世界除了美國之外買它白蝦最多的這個地區哈。所以巴拿馬也有一些多手策略，感覺是在運用。但無論如何，經濟上的損失，像我們剛剛講，第一個部分就是扣船，還不只是包括掛船的這個。第二個部分是農產品，剛剛已經提到了巴拿馬先前的農產品，先前這個事情之後。中國大陸從去年的部分，特別是今年初的時候，對巴拿馬的農產品的進口是0，一根香蕉、一根什麼挖溝全都不進來，所以這對於農產業輸出非常重要的，巴拿馬政府就有巨大的壓力，所以他們希望說你開一點也好，我賠你錢嘛。那第三個其實還有一個就是中國大陸，因為過去巴拿馬船經過巴拿馬運河。進過最多付最多錢的就是中國啊，就中國的船是最多的，所以現在已經中國船幾乎都沒有走巴拿馬運河了，全部都到底下的秘魯的前海港，所以呢，這個部分也是對巴拿馬來說，在運營這個巴拿馬運河當中是一個斬殺式的部分的沒有錢，所以你看哦，這種不只是船被扣這件事情，所以這些已經影響巴拿馬的 GDP 可能會超過30%。所以現在就趕快去求北京，但能不能談出結果，各方是表達悲觀。好，現在中國大陸的這個報復行動手段非常的多，已經重挫了巴拿馬籍的船舶的生意之外，還有包括它的農業的生意，經濟上的打擊是非常大的，國庫的損失也是非常大的。所以我們看到14號當天，巴拿馬已經急赴北京去求和哦，但是呢，中國大陸現在看起來態度還是非常的強硬。外交部長林健最新出來發言，他說呢，我們中國大陸的我們之所以扣押巴拿馬籍的船，全部都是依照法律的，因為你的船舶有非常多的問題。於是呢，官方就提出了一個具體的數字，他說呢，光是今年巴拿馬籍的船舶到港比例大約佔外國船舶大概是2成，這個比例相當的高，而且重點來了，中國特別提到說，但是你們的船呢，出事的比例跟死亡失蹤的比例高達50%，所以呢，我們今天提高對巴拿馬籍的船只做檢查，他認為這件事情是合理的。那美國聽了也很火大，最新是美國的聯邦海事委員會繼續放話，他說中國你繼續扣押巴拿馬的船籍，不排除會對中國航運企業祭出更嚴格的措施。沒想到美國還比中國更加強硬，幹哥怎麼看？美國你根本就愛說笑，你還要對中國祭出什麼措施啊？好，我先坦白講一句好了，巴拿馬被扣的這很多船，都是運送美國貨物啊，所以美國才會跳起來，FMC 才會準備要這樣幹。那什麼？那叫外交放話，外交辭令，你聽聽就好了。我們現在來算賬好不好？1997年開始，長江和記實業跟巴拿馬政府是簽約的，然後到了什麼時候？到去年，巴拿馬的最高法院突然宣布說，長江和記實業在巴拿馬這2頭啊，營運這個航運啊是違憲，違反巴拿馬憲法。哦，多嚴重！天哪，違反我們國家的憲法，憲法是國家大法。中國人在這邊做生意違憲，所以扣押驅逐中國的企業，那你是什麼？你是公然違反國際公法，對不對？那後面是誰在運作？美國人嘛，對不對？川普講那麼明白，絕對不能讓中國人在我們這個後院生事，還這個以前巴拿馬還是我們美國還給巴拿馬的，對不對？現在換中國人來經營，那錢都給中國人賺走了。其實說句實在話，美國人，你這個巴拿馬運河成立到現在200年以來啊。你們賺了多少錢？美國人你自己心裡最清楚。中國人在經營的，就是在巴拿馬運河兩端經營的這個航權之後，
巴拿馬本身受到多少的實惠，也只有巴拿馬自己心裡清楚。結果你們最高法院判了這樣的，好，美國沒有關係。1年多以來，中國開始進行報復，但是他們的報復都林健講得很有道理啊。為什麼你知道？因為懸掛巴拿馬國旗的這些不管貨輪、郵輪啊，出事的比率佔他們所有的20%。哇，就你們巴拿馬就佔20%，全球快200個國家出事的比率，你們佔20%。等一下，死亡跟失蹤，為什麼？什麼出事？出什麼事？就是船跟船撞了，奇怪，怎麼都是你們巴拿馬人的船在跟人家的船相撞，然後相撞，船員落海、失蹤、受傷，那個比例更高達1半。也就是說，假設在上海啊，在那個黃埔啊外灘，這個有一艘巴拿馬船出事啊，一撞的結果，我跟你講，其中啊一定有一艘是巴拿馬船，一艘是別的船。佔了50%，是比例這麼高，所以大家就曉得，像這種權宜輪，什麼叫權宜輪呢？也就是說懸掛巴拿馬國旗的這種船哦，因為他們繳的費用很低，他們剛剛上次講了，一年他可以收6億5千萬美金，為什麼？收得很低啊，大家都來掛啊，多少艘船，8000多艘船去掛巴拿馬的國旗，只輸給第一名，那個第一名你聽了可能都沒有聽過這個國家叫賴比瑞亞，賴比瑞亞是錢來我就給你掛，所以權宜輪是這樣，大家能夠了解了嗎？巴拿馬是到處都要賺錢，造成今天這樣的結果。我可以告訴你，現在巴拿馬的船被扣押這麼多，中國還繼續說，來巴拿馬你的香蕉出問題了，你的咖啡出問題了，我可以告訴你，你要跟中國鬥哈，巴拿馬哈，我看你一口氣哈會喘不過來，美國到最後也會知難而退。好，所以現在的問題就是說，那巴拿馬繼續還會再跟中國鬥下去嗎？那最新消息我們剛剛也特別提到了嘛，所以巴拿馬現在人呢就去了北京，代表團去了北京，希望能夠跟中國好好的談，簽訂這個叫做海上運輸協定哦。因為呢，其實在過去多年來，其實巴拿馬在中國的港口是有很多優惠的，不管是這種優惠港口的費率，或者是快速通關等等，他也希望說能不能借由這次的談判拿回來。那其實這一次巴拿馬之所以去中國，也是因為這個巴拿馬總統的授權哦。所以接下來巴拿馬的態度又是如何呢？艦長您又如何看？首先，大家知道這個巴拿馬是原來跟中華民國建交，就台灣建交，他在2017年的時候才跟中國大陸建交，所以當時中國大陸就給他一個最惠國待遇，就是他所有的通關啦、稅率啦都是非常低的。那因此呢，他在這個世界上就有很多的船掛他國家的國旗。那掛他國家旗大概有幾個東西要去考慮，就我今天是船長，我有一艘船，我要掛誰的呢？我可以掛你，我可以掛他。第一，我要問你們國家的稅率多少？而且你們國家跟全世界是不是都很友好？好比說，你叫我掛以色列，我就不敢掛了，對不對？危險。但是像這些，我們這個巴拿馬啦、委內瑞拉啦、馬紹爾群島這些國家，都是一個跟全世界大概沒有什麼爭執的地方。那找他掛比較容易，但是很多國家都歡迎你來掛。那還有第二個就是，我怎麼樣能夠申請？這個過程會不會很複雜？你知道，你來掛我這。我首先要對你檢查一下你的安全怎麼樣，你的消防怎麼樣，你的船員是不是合格啊什麼的，你這些東西有個過程。那這幾個國家都比較這個容易，所以他就找他掛。那巴拿馬現在又有一些這種叫做什麼最惠國嘛，所以很多人喜歡找他掛。那但是到目前為止啊，像我剛說這3個國家啊，巴拿馬大概是8800艘，委內瑞拉6000艘，馬紹爾群島6300艘，這是他們自己掛他們的。但是如果中國不讓你這麼順利的話，像巴拿馬這樣的話，全球大概這些大型商船每年要停到中國一次的這種幾率大概7成8成，所以絕大部分一年都要去那裡，因為中國的市場太大。那如果中國針對你，其實他沒有扣押，就所有的政府只要說我嚴格檢查你，你船一來我就跟剛剛說那一套來，你這船上安全怎麼樣，消防怎麼樣，那個誰。華幹兄是船長，你的證照給我拿來看。哎呀，不對啊，你哪裡不對？你沒有重新考什麼？他只要刁難你，你就幾乎非常非常的累。所以中國如果說今天要跟巴拿馬對上的話，巴拿馬當然第一個，你問他會不會去給他簽續約，不會去簽。那如果是找他麻煩，會不會很多人退？當然會退。你何必去惹這個
我掛你的這個叫做傳奇國徽沒有多大的好處，你給我惹來那麼大的麻煩，我當然寧可換一個別的國家去，馬紹爾群島去也沒有什麼大的困難。所以我覺得，如果他持續跟中國不解這個結的話，他的傳奇國會越來越下降。巴拿馬捲入了中美的這一場大國競爭之後，我們先看到付出了慘痛的代價。來自於《華爾街日報》最新的報道說，光是今年以來掛着巴拿馬傳奇的這一些商船，今年在中國港口遭到檢查跟滯留的數量已經超過了500艘。好，我們先來看到，如果說是看到是今年的前6個月的話，攔查的數量高達佔比較去年同期增加了4倍。如果是講扣留的數量，更是較去年同期增加了大概達到70%。那現在呢，其實他們最擔心的事情，對於船東而言，就是說，如果你的商船被扣留在港內，只要是短短1天好了，這個損失的金額甚至上看了上萬美元。所以最直接的選擇，他們可以做什麼呢？他們乾脆就是退出巴拿馬的船籍，這是一個方法，或者是他們就乾脆來換個船籍好了。那我們先來看退出的部分，上半年就有642艘的船舶退出了巴拿馬的船籍。要知道这個數字是2006年這20年來最長的一個記錄哦，最大的一個跌幅。那麼來看到的是，完全是轉換船籍的數量也是非常的高，比5月份再增加了大約47%。目前有200多艘的船籍，甚至是10000噸以上的這些大船呢，他們就直接轉換了他們的船旗。這樣子的結果是造成什麼呢？巴拿馬它所謂的船籍王國的帝國的崩塌。我們先來看到巴拿馬的船籍對他們來說為什麼很重要？因為在他們的国庫收入大約達到6.8億美元，佔財政收入大約有7%左右。而目前其實呢，全球還有8000多艘、8500艘的船舶都還是掛巴拿馬的國旗，會不會這8000多艘接下來就全部轉換他們的船旗了呢？好，另外現在巴拿馬手上還碰到一個非常非常棘手的問題，就是說目前巴拿馬他們有4座的這個港口正要招標。當中有2座的這個港口是由中國的長江和記所掌握的這個港口，那這當中包括了這個巴爾博亞港跟克里斯托巴港這2個呢，沒有人敢接手，因為這爭議太大啦。本來是長江和記的，大家真的敢拿嗎？如果說接下來巴拿馬他要讓中國企業回來的話，川普可能就會翻臉，他現在卡在美中之間很尷尬。但是如果呢，把這個港口又交給歐美的企業，對方可能又要評估說，中國在這邊所扮演的角色，還有之後他們會不會承擔法律的責任啊？那如果說巴拿馬自己營運的話，巴拿馬有這樣子的一個能力嗎？有這樣的一個管理能力嗎？所以呢，巴拿馬現在怎麼辦呢？那港口就放在那邊，也不知道該如何是好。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委員怎麼看了2座長和本來要經營的港口，現在沒有人敢接手，變成巴拿馬自己的燙手山芋嗎？那川普要求巴拿馬選邊之後，所有的經濟代價，也沒有再管巴拿馬了，留給巴拿馬自己去想辦法嗎？委員怎麼看？對啊，長江和記在巴拿馬運河的2個港口哦，現在當然這個長江和記採取用國際的法律訴訟來進行仲裁的方式哦，希望能夠把公道討回來。那麼當然，長江和記這樣的操作是很聰明的，因為在他採取這個國際的相關的這個法律仲裁的過程當中，其實其他的企業大概沒有人願意去接手這2個港口哦，因為先不要說你會不會要被追訴其他的賠償，是你接手了之後會不會立刻又要再吐回來哦，沒有人確定。雖然巴拿馬這一次是引用憲法等級啊來進行處理，但是誰知道巴拿馬可以用憲法這個把長江和記的港口拿回來，那也有可能因為國際訴訟的敗訴或者是其他的壓力，把這個港口再吐回去給長江和記啊。所以憲法現在顯然看起來在巴拿馬也不是這麼崇高的哦。那麼因此在這個情況之下，你說其他的企業要接手，他當然就會有再三這個考量哦。那你更不要講說除了這2個港口以外的其他現在要這個委外的港口。那國際的企業大概都不敢接了，為什麼不敢接呢？因為我現在接了，當年的長江和記不是也是依照你巴拿馬相關的法規接下來了嗎？結果你說叫他吐出來，他就要吐出來。那我現在接了之後，會不會哪一次你看我不爽的時候，又要叫我吐出來呢？所以其實當然，你說現在巴拿馬運河的其他的港口哦，要對外做招標、做委託這個運營哦，那麼任何一家企業恐怕都要去考慮巴拿馬的這個誠信度哦，到底有多可靠。
那麼現在對巴拿馬來說，它最大的衝擊是什麼？大家都知道，巴拿馬就是掛方便旗，掛了它的旗叫做這個權宜輪。那為什麼叫方便旗呢？因為掛了它其實就很方便哦。那麼在國際之間的這個各個港口之間哦，這個往來，那麼都可以得到快速便捷的服務，這叫做方便旗。可是如果有一天方便旗不方便的時候怎麼辦呢？所以現在的問題就來了，所有的方便旗到了中國大陸港口，它就不方便了。就中國大陸很巧妙的用了港口安全檢查這樣的一個措施哦，既不違反任何的這個國際法相關的規定，也不違反任何的這個貿易準則，它就是以這個港口所有國哦，然後針對船只進行港口安全檢查，而且它檢查的理由是什麼？他說巴拿馬方便旗的權宜輪哦，在過去這段時間的意外事故比重太高了，所以他就開始強力進行檢查。光是在2026年，就是今年的3月到5月哦，就是光是这個不到2個月的時間，巴拿馬權宜輪掛它方便旗的這個船只就有90艘到130艘被扣押了，是，所以才會導致到剛才思敏告訴大家的，光是今年上半年就有642艘決定不要再掛它的方便旗了，因為掛了不方便哦，那就改掛別的旗。那對巴拿馬來說的衝擊是什麼呢？很多人說，哎呦，這個方便旗的註冊費很便宜啊，幾乎佔不了巴拿馬 GDP 的1%。沒錯，巴拿馬玩的把戲是什麼呢？你註冊我的方便旗哦，這個註冊費不高，很便宜啊。但是呢，當你註冊完之後呢，我給你收的海事服務費可是包羅萬象的哦，因為你的旗只是掛巴拿馬的旗，所以你接下來的法律訴訟，在巴拿馬要打。因為你是巴拿馬的船只啊，所以巴拿馬的律師事務所光去吃這一塊就吃到飽了。然後呢，相關的代理的業務、補給、加油，巴拿馬是全世界最大的海上加油站哦，就海上加油中心。光是這些海事服務，總共加起來佔了它每年 GDP 的1/4哦。所以海事服務這個在這些權宜輪的海事服務裡頭，其實是巴拿馬很重要的一塊啊。那麼當然，另外一塊就是巴拿馬運河的費用了。那麼現在的問題就回來了。現在誰在跟巴拿馬爭呢？賴比瑞亞，賴比瑞亞現在已經是全世界最大的這個權宜輪的國家了。它現在有多少哦？如果你以全世界的這個貨輪的總噸數來算的話，它大概是有3億噸，總噸數有3億噸。可是船只的數目沒有巴拿馬多，它才有6100艘。可是如果你以噸數來看，它佔了全世界的17.4%，它是全世界現在最大的權宜輪的這個國家。巴拿馬是第2，它大概是輸了這個賴比瑞亞一點，它只有2.6億噸。然後呢，它有多少艘？有8500艘。它現在的比重是全球的15.2%。所以大家看到咯，就現在已經是在進行消長了。那你接下來呢？不要講別的，你光講這642艘，它去掛誰的呢？它當然去掛一個賴比瑞亞，不是更方便嗎？所以對於這樣的一個狀況，如果不解除哦，中國大陸又是全球最重要的一個這個是全產業鏈的出口國，那麼所以你說這些貨輪要不到中國大陸去，不進入中國大陸的港口，恐怕都很困難了。所以如果今天掛了巴拿馬的方便旗，到了中國大陸的港口都不方便了，不但不方便，還有可能被扣押。一扣下來的時間，它不是1天2天的，它可能是1個月2個月。那麼你想想看，如果你是船東，你是這個船運公司，你會做什麼考量？當然不囉嗦啊，我先把這個不方便的方便旗換掉了，我改換賴比瑞亞的方便旗，也許會比較方便一點的。好，因為現在船東的選項就變多了，他們乾脆就是直接轉換船籍。所以再次講一下，這個光是上半年退出巴拿馬船籍，現在是642艘，那現在其實還使用的巴拿馬船籍的還有8000多艘，現在是擔心會不會這一些8000多艘的船東，他們也決定說，乾脆來換個船籍好了。可以說巴拿馬的船籍王國已經完全鬆動了。楊老師怎麼看？我們如果用每個月大概200艘到300艘退出巴拿馬船籍的話，你到年底大概就將近2500艘啊。你現在已經600多艘了嘛？你將近有2500艘的時候，那你佔這整個巴拿馬船籍的比例就非常高了。那就會產生全面性的衝擊跟影響。那當然也是因為我們剛剛提到，中國大陸本身它的進出口佔全世界14.4%，排名第1，排名第2的是美國8.3%，排名第3的呢是德國6.7%。所以美國加德國差不多等於一個中國這個量。那當然你就要進出所有的這些港口，然後承接這些貨物，那中間會前往美國、前往中南美，然後經過巴拿馬海峽的其實都很多，那這裡面
掛巴拿馬旗的當然是主要，因為它到現在為止是 No.1。所以呢，你覺得用巴拿馬的旗幟很方便，那中國大陸也很方便的去這個檢查你。那因為你事實上在違約在先，而且大家都知道，你用一個所謂的憲法法庭通過一個這種把幾十年來的契約說啊不合法，那這個沒有人會接受這個說法。那現在這個仲裁，我覺得也很難講，因為美國一定會保護他，偏袒他。那中國只有用這種方式來去反制。但中國真的希望就是巴拿馬的旗幟完全都就是說減少歸零嗎？也大概不希望如此。可是呢，他會有這個壓力，這個壓力倒不絕對是在說，接下來是每個月還是200到300艘退出巴拿馬的這個船籍國。我覺得接下來要觀察幾個東西，就是國際銀行是不是看你會拒絕接受巴拿馬船籍國的船隻的這些抵押，還有呢，是不是保險公司會開始提高巴拿馬船這個有巴拿馬旗船的這一些的保險費用？因為你有一個可能，你前往中國大陸你就被扣押了嘛，然後你就開始增加你這個成本。那同時，大型的租船是不是公司呢會不會要求這些船隻要集體的改變？那這個就會對巴拿馬造成影響。巴拿馬想要用政治的方式去解決，我覺得這是幾乎不可能的，因為你先要來面對你自己政治方式處理在巴拿馬運河，特別是相關的這些港口的問題。那我覺得一個平衡的做法就是，你要還是回到法律，讓它恢復應該有的這個港口的權利。是，我覺得才能夠保障你自己比較穩當的權益。好，所以我們看到中國大陸3招，第一招是先這個掐住巴拿馬船籍的問題，第二招就是法律戰。我們特別看到的是這個港口的費用哦，包括了長江和記啟動的國際仲裁，可能面臨法律行動會索賠的金額高達了20億美元，這是它的第2戰的法律戰。第三刀的這個它的方法是來掐住巴拿馬的經濟咽喉，那鎖定的就是中原海運集團全面暫停巴爾博雅港的全部業務，那轉到呢秘魯的前凱港，導致巴拿馬每月損失2400萬美元的港口加運河收入。當然了，它也不進口巴拿馬的香蕉等等，這個農產業對於巴拿馬來說也是非常重要的。那艦長怎麼看？我相信啊，我們有很多的觀眾很喜歡到這個港口去看一看船啊，那我們就會常常看到船後面有這個旗子，這個就是巴拿馬的國旗。那為什麼這麼多船掛？那就是剛剛孫大千委員所特別提到的，也就是船移輪的部分啊，全移輪的部分啊。那其實中國大陸既然之前是世界的工廠，現在是世界的市場，那也就是來往的商船非常的多。那来往商船非常多的話，那實際上來講，那這一個巴拿馬原來是船籍國第1名啊，那當然這個船也會非常的多。那大家很難想象啊，說這一個中國大陸這個工具箱裡面到底有多少工具啊？那其實我們這樣講，不要講別的，就根據國際海事組織，也就是 IMO 的一個相關的海上人命安全公約 SOLAS 的部分，它規定的可是很多啊。第一個，我們剛剛講到救生艇，救生艇裡面有沒有水？那個水有沒有過期？那個水通常都可以放3年以上的。那另外呢，還有你的那個發報機，那可不可以使用？這一些，它只要一項一項的檢查，其實沒有不被檢查出問題來的。因為商船究竟不比軍艦啊，因為軍艦基本上來講，我們是用那個計劃保養制度，時間到了就要換。那但是呢，商船當然他們也會有制度的商船，他也會這樣做。可是有制度的商船不會成為全移輪，那因為不會去省那幾毛錢嘛。那像我們看到長榮海運，它大部分它的全移輪掛的是英國的國旗，所以我們這樣子講到說啊，現在變成這種情形的時候，它只要被扣在那港口裡面等等，那碼頭就是問題了。為什麼？因為碼頭你要付錢，而且呢，你停在那裡面，你一天沒辦法解決，而且它一定不是只像你只抽你一個救生艇的問題，他可能還檢查你的什麼彈庫、冰庫、那個菜庫啊，裡面你有沒有符合衛生啊，什麼通通都可以查。這個一查起來，你停的可久了，那你的碼頭費那個就很貴了。而且你碼頭費除了本來就貴之外，
另外你會面臨另外一個問題，也就是後面的船進不來。我們現在所看到的非常多的碼頭，其實它的這一個通通都是由大航商整個租下來，因為都是定期貨輪。那如果定期貨輪的話，它都是排好，今天張三進來，明天李四進來，然後現在的一般的貨櫃輪停不到24小時就出港了。可是你如果被扣的話，後面的船進不來，那你原來定期貨輪你要打交的這一個下一個港的貨櫃你也交不出來，那這個就會變成說你的航商要負責賠這些錢。那這一個也就是大家未來不願意掛這一個巴拿馬國旗，成為巴拿馬的這一個權益輪的最重要的推力。第一個，中國大陸對巴拿馬是連砍，刚刚我們說的嘛，這一次反制動作一共是有3刀，哪3刀呢？等一下會來看細節，包括了在船旗的這個制衡，還有在港口跟農產品的出口，可以說是刀刀見血。現在是打巴拿馬的經濟打到要害了嗎？巴拿馬是不是已經開始撐不下去了？這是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剛剛我們特別提到了，現在有超過230艘的船，其他國籍的船，他們逃離了，不拿了巴拿馬的船籍，改拿其他國家的船籍。那麼現在也因此，在巴拿馬的部分，港口的吞吐量暴跌了60%，農產品的出口也受到阻礙。短短幾個月就讓巴拿馬的經濟劇烈損失慘重。大陸已經掌握了全球航運供應鏈的生殺大權了嗎？第三件事情也會來關心。現在巴拿馬呢說呢，原本是緊跟美國的，但是現在卻突然間跟中國大陸好上了，是因為經濟的壓力實在太大了嗎？突然間他表態了重申一中的政策，也表示會願意頂住美國的壓力，跟大陸繼續來簽署這一些相關的海運協議。巴拿馬開始向現實低頭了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這一場在巴拿馬運河的中美之間的爭奪戰，出現了逆天的大逆轉。今天要來關心的是大陸對巴拿馬出重手。剛剛講的3刀，我們先來看到第一刀，是有關於船旗的第一刀。今年4月跟5月有超過230艘的船，他們放棄了巴拿馬籍的船旗，轉用其他國了。那麼來自於這個協會特別做了一個報道，這一些船旗轉向了哪一些國家？包括馬紹爾群島、還有賴比瑞亞以及巴哈馬。其中有至少54艘船，他們直接轉移到了馬歇爾群島，目前是受益最大的。來看到的是船籍，為什麼這些船要轉他們的船籍呢？主要原因其實就是怕了中國大陸，因為呢，大陸的已經開始增強他們在港口對巴拿馬籍船舶的集中檢查。那麼一旦被檢查的話，整條的商業鏈都會因此受到影響，包括了說他們停泊在這邊的話，保險費會上調，營運日期還會延誤，船的租約啊都得重新談判，那麼它的信任度也會下降，船東的信用也會因此受損。我們也來實際看到這個數字哦，光是一天一個萬級的貨輪停在港口停一天的話，損失往往就是達到了數萬甚至是數十萬美元。那麼其實呢，船旗對於巴拿馬來說是非常重要的，因為呢佔他們財政收入大約20%，但是現在光是業務量就暴跌了80%，可以想見，對於巴拿馬來說，這個壓力是相當大的。中國的第一招是船旗，中國大陸的第2招就是我們剛剛特別提到了港口了。在港口的部分，我們趕快來看到是中原海運最新宣布無限期停止掛巴拿馬的。停靠巴拿馬的這個港口，這個是巴爾博亞港。造成當地的吞吐量是暴跌了超過60%，當然會影響到周邊的相關的貿易、加工、物流等等。現在企業訂單也因此受到了嚴重的衝擊。最後一招則是農業的部分。中國大陸一直都是巴拿馬非常重要的一個貿易夥伴，雙邊的貿易額出口達到了128億美元，而巴拿馬對中國出口它的農產品有相當比例哦，也因此被退回或是因此受阻。當中大家最關心的就是巴拿馬有70%的出口是賣香蕉給大陸，也因此受到阻礙。現在全部可以說香蕉都爛掉了，完全賣不出去。可以說中國大陸這一波反制已經精準的掐住了巴拿馬的經濟要害嗎？厲將軍怎麼看？我們先講巴拿馬這條運河，其實對美國川普來講，他認為是非常重要的。那川普自從當上總統以後，他對於這個南美洲，不只是南美洲了，
包括它我們都知道，大家對北美洲的加拿大說是第51州，甚至想要奪取格陵蘭島，那對巴拿馬運河當然是不可能放過去的，因為你要知道，巴拿馬運河關係到美國這個太平洋跟大西洋兩岸的航運，包括到這個輪船的貨運以及軍艦的都要經過巴拿馬運河，所以他必須要牢牢掌控到巴拿馬運河。所以之前他就傳出，他要叫這個香港長和集團將這個營運權賣出來哈，但是沒想到在今年1月的時候，這個巴拿馬政府在美國川普的威脅之下，直接他們的法院就裁定中國在這個巴拿馬運河兩端的港口是違憲的，就直接沒收了，你知道？那這個當然對中國來講當然不可以接受。那巴拿馬政府現在將這兩個港口分別是交給馬士基還有這個地中海營運公司來營運，但是巴拿馬那時候想得很天真了，他認為說我跟你中國隔那麼遠，對不對？這個幾千公里遠，這個你又能奈何得了我什麼？但是沒想到中國現在真的是有辦法奈何他。第一個就是這個，我們知道巴拿馬很多這個貨輪來講都掛巴拿馬的這種國旗哈，因為巴拿馬來講它的註冊比較簡單，它登記也比較簡單，然後它收費也比較少，所以很多國家都掛巴拿馬運河的這種旗幟，這個來營運。那巴拿馬也借此能夠獲得每年獲得它收入要到20%那麼多哦，光靠這些掛旗子，它就可以收到占它國庫收入的20%，對他來講是很大一筆收入的。但是沒想到中國第一招哈，就是你所有掛巴拿馬運河的這個旗子，只要到我中国港口來，我都好好給你查水表哈。這個我這邊，但是你要知道，中國是營運的大港，這個海上的運輸港口。絕對不是說是 A 地到 B 點這麼簡單而已，而是它必須 A 到 B，B 再到 C，C 再到 D 哈，然後甚至於貨物在這邊要吞要吐哈，這個集中以後再分散，所以現在中國變成世界航運很重要，所以很多的貨輪都必須要到中國的港口來重新改裝貨運，包括我們熟知的從廣州港到上海港哈，上次。這個鄭麗文到上海特別去參觀那個洋山港，就是這個道理。那這些全世界的船都要到中國港口來做吞吐。在這種狀況之下，如果這些船在這邊被 delay 個1天2天被詳細嚴查，我這邊要特別強調，現在雖然開玩笑講說是查水表，但是按照這個船舶規定來講的話。這個港口確實是有這個權利到你船上來做各種的安全的檢查，包括到消防安全，我都要檢查。那如果說是大家排這個碼頭進出的話，我時間給你 delay 一下，我跟你講，那你這個輪船公司船東就受不了，因為我跑到這個港口，我可能下一趟要跑下一個港口，如果這邊 delay 個2天，我就會 delay 了2天，這個跑下一個港口就會 delay 2天，那整個一連串下來。產生這個蝴蝶效應的話，那損失是非常慘重的。所以中國第一招就是你只要進入我中國港口停運的船只，我就好好給你做安全的檢查造成你港口的這個船只來講沒辦法這個正常的跑下一個港口來做營運。那當然這些輪船公司船東來講的話，他就不敢掛巴拿馬的國旗，改掛別的國家的國旗。那對巴拿馬政府來講，他立刻財政就少收了20%。第二個來講的話這個中國自己本身的貨運量是很大，所以中國中遠的船只包括還有中汽的船只停靠這2個港口的這種輪船也很多。我只要停靠你港口，我就要付給你運費嘛。那現在中汽的船只不靠這2個港口，那你是不是港口營運的收入就會減少？這是第2招。第3招的話，你要知道這個巴拿馬每年到中國的進出口貿易有到128億。我們如果說以中國來講，128億是不多但是對巴拿馬這個國家來講的話，它等於是說，對它整個國庫收入影響是非常大的。那現在如果中國在雙邊跟巴拿馬雙邊貿易來講，這方面受阻或退回的話，對巴拿馬的財政損失是非常嚴重的一件事情。好，所以我們再整理一下，其實中國大陸的這3刀直接就是衝擊到的是巴拿馬的經濟狀況。首先是這個船期的收入佔它的國庫收入的20%，現在已經暴減了，達到80%。第二件事情，大陸查水表，這個1天船停在那邊可能就會損失數萬，甚至到數十萬。最後是農業的出口，現在也受到嚴重的影響。同樣的問題，聶老師又怎麼看 ？OK， 同樣的問題，我們這樣講一下。剛剛講這3刀，第一個呢，船旗，那船旗代表什麼？就是說你掛了這個船旗，表示這個船就是屬於人那個國家國籍的巴拿馬國籍。第二個。
港口，你港口之前呢花了多少的工程这个費用，把它挖的坑流量這麼深，可是呢，如果我們不去停靠你的就沒有辦法有收取到費用，你的這個可以賺取的錢你就沒有辦法賺取，所以它的這個所有的這個獲利就會下降。第三個呢，當然你跟中國雖然沒有那麼大的貿易量，雖然只有100多億，但重點是你國體也不是很大，貿易量總量也不是很多。當這個時候你會發現農產品還是要有一定的銷路，當中國來限縮你農產品的時候，你就受傷了。所以我覺得非常重要，這種種呢都使得巴拿馬它的財政或者說它的這個金融狀況一定會出問題哈，這跟錢有關嘛。我們大家都知道，當那個船吶，不管你是掛了國籍，尤其這個中間很重要，巴拿馬國籍一靠了中國船以後，他就給你來一個叫集中檢查。集中檢查你知道嗎？當你被這個，比如碰到一個警察把你調過去要檢查的時候，你會緊張。這時候呢，我跟你講哈，他要你怎麼樣，你就必須怎麼樣，所以你會怕。這時候集中檢查，它一定會時間的單次，這個很重要。我就是說，錢你知道嗎？當你在這個貨運上，你有一些 stock 一些貨物的時候，在我們財務學講有3個 I， 哪3個 I？ 第一個，這些東西都是要保險的。Insurance 費會增加。第二個，所有東西你只要時間一拖，就 interest 費就是利息也會增加。第三個 inventory 你就放在船上多放一天，不管這個船是不是能夠其他去載運，它就是一個成本。3個 I 啊，成本這個或這個倉儲成本，或者我們講利息成本，或者保險成本都增加。我跟你講，你無形中就很嚴重，然後你還會影響到你船期一被 stock 住以後，你會整個效應產生你的所謂的商業鏈。這個船跟船有關的整個上下游商業一定會受到影響。我想這時候你這些國家掛，你還敢掛巴拿馬籍的船嗎？當然就換一個國籍就簡單通關，有沒有？你自己想，有時候人家說快速通關就這個道理啊，你不讓它快速通關就是一個危機，你知道嗎？所以我覺得這非常重要，這也象徵着一個很重要的東西，就我們講說，我們講實力比人強啊。當不管是人或一個國家國體，你只要有了籌碼，有了實力，你提升了自己的價值，你什麼都不怕。我覺得我們的中國大陸對岸哦，你現在對全世界所做的東西，他都不會怕哦。你自己想想看，這件事情巴拿馬是誰出招的？川普上來就看準了巴拿馬，他知道之前是香港的長江和記啊，好，大家知道李嘉誠他們的這個公司，而且他把這整個巴拿馬的頭哦，運河頭、運河尾全部卡住。全部呢告訴你說你要讓長江和記全部退場，結果呢甚至把它去賣給了怎麼樣？出售給誰？大家知道美國的巴萊德。你知道這是一個問題，就是美國去控制，可是中國說沒有關係哈，我們會受傷沒有關係哈。這就是我覺得他們出招的厲害的地方。第一，隱性神秘最可怕，我要做什麼你可能不知道。第二個很重要啊，他當然就是淺淺的做，緩穩。他很穩，他穩穩的來，他就開始做所謂的智慧策略。這時候他們當然一定經過思考，丟出這3招，巴拿馬不怕才怪。所以我覺得，當你實力強的時候，這個國家要對抗這個他自己的對手，當對手對我不利的時候，他一定會更慘。好，所以看到中國大陸這3招哦，從經貿上來出招，3招可以說對於巴拿馬來說刀刀見血哦。那麼所以呢，當然了，巴拿馬現在看在眼裡，要想辦法來去緩解目前的狀況了，在政治上面，在外交上面正式的來做出表態。最新消息來看到的是上個月底，巴拿馬的外長親赴紐約了。這一次趕快去會見中國外長王毅哦。沒過幾天，巴拿馬的總統就公開表示了說，我們還是有信心的，我們可以頂住來自於美國的壓力，跟你中國大陸續簽即將到期的海運協定。巴拿馬也說，接下來會來維護中國大陸的這個權益哦，重申一個中國政策，立場不變。張將軍怎麼看？我認為這個要看美國的態度。因為巴拿馬跟中國大陸經濟關係非常的密切。巴拿馬這個它的國民總生產呢，全部巴拿馬人口430萬，但是全民總生產950億，你看跟中國大陸的貿易額就到達128億美元，比重非常的高，所以中國大陸在巴拿馬對巴拿馬來說是有這個商業利益、貿易利益。因為巴拿馬最重要的，大家為什麼都會記得的巴拿馬？巴拿馬沒有什麼特別啊，但是就是因為它有戰略咽喉巴拿馬運河，這個就重要了。橫跨2洋、大西洋跟太平洋，通通要經過這個，你會跑到這個南美洲阿根廷的麥哲倫海峽，繞了大半圈，繞一圈嗎？時間成本、油料成本、運輸成本都很高那走巴拿馬運河，也只有運河。尼加拉瓜運河為什麼沒辦法開？那拉一拉之後算起來不敷成本，因為你開過去尼加拉瓜湖，然後再通過要連接2洋，這工程非常浩大
而且想要取代巴拿馬運河還沒那麼簡單，沒那麼單純呢，還包括生態這一方面。所以今天巴拿馬跟中國大陸是經濟關係非常的密切。巴拿馬賣給中國大陸賣農產品、賣煙草、賣牛肉過去，但是大部分的都是中國大陸粗糙順差賣給巴拿馬。為中國大陸這些家電，我們知道輕工藝的產品非常便宜，它為什麼向美國買都貴？向中國大陸買便宜，那都跟中國大陸，所以才128億美元呢，都是中國大陸貿易順差，賺巴拿馬的錢。那現在中國大陸在巴拿馬又有這些我們講到的巴拿馬運河的投資跟營運，那就要看美國。中國大陸跟美國兩個關係好的話，巴拿馬 OK 沒問題。當中國大陸跟美國關係不好的時候，美國會下巴拿馬對巴拿馬下手。我們知道那個在1989年，巴拿馬總統諾瑞嘎被罷黜。所以美國有軟的一手，有硬的一手。硬的時候，他出軍事。巴拿馬是沒有軍隊的國家，他就3萬個警察是準軍隊，沒有軍隊，美國就跟你來硬的，你怎麼辦？要麼真的沒辦法，他比那個委內瑞拉、比古巴弱多了，沒有軍隊的國家，所以美國來硬的就麻煩了。那美國用軟的，很簡单，那就跟中國大陸。我認為只要中國大陸跟美國關係好，巴拿馬就 OK。美國如果要出手軟硬的話，因為這是美國的後院。中國大陸是鞭長莫及，只能就商業上跟美國在那邊做周旋。但是如果美國是派硬的過去，巴拿馬還真的招架不住。所以美國的態度是巴拿馬營運權的，就長江合計啊，這關鍵是操縱在中美關係的這種和睦度。那目前來看，因為習近平跟這個川普去訪問9月20號要過去相互的訪問，關係還算不錯。所以巴拿馬在今年2026年過關沒有問題。